여러분안녕하세요大家好我是 Dan 今天我们先来看一下女团一己在1月8号公开的新专辑主打歌 Untouchable 韩国网友们的真实反应一直在听他们的专辑这种充满自信的风格似乎就是他们的本体编舞真的很棒节奏也真的很好个人觉得在一起发行的歌曲中这首是继《Nashai》之后最不错的就是没有令人印象深刻的部分这不代表歌曲不好但也不能说很好最大的问题是缺乏趣味性我觉得这是最近一起发行的歌曲中最好的 Vampire 也很不错 JYP 每次都能找到这种零模两可的歌曲这也算是一种能力吧每次看一起我都在想真的很生气这个公司只能利用这些成员做到这个程度这是由Yuna 以及柳金的团队每次都发行让人觉得遗憾的歌曲这怎么办呢他们能走到这一步全是凭借成员的能力说实话比我预期的要好歌曲也很爽快四个成员的组合也太完美了看起来 JYP 的感都消失了因为成员们我一直抱有期待但只带来一些非常平凡风格歌曲真的无法理解他们拿着一己要画什么样的图呢对于一己新专辑的主打歌 Untouchable 大家觉得怎么样呢接下来我们先聊一下我最近最喜欢看的综艺《苏鲁九》第三季最新一季的争议以及我自己的感想今天的内容会有剧透所以还没有看但准备要看这个节目的人越关掉影片调静音后休息一下眼睛上一趟洗手间苏鲁九第三季目前在 Netflix 已经播放到第九集了现在只剩下最后一集了而在最新一集播放后最后加入该节目的女嘉宾琼敏姐严重遭到网友们的出征了1月2号 Netflix 公开了苏鲁九系列的第八至第九集在第八和第九集中琼敏姐在争夺天堂岛门票的比赛中输掉她没能与心仪的乙冠尼一起前往天堂岛最终与敏瑜成为一对而乙冠尼则与全森成为情侣在前往天堂岛的直升机里敏姬忽视了与她配对的敏而是不断地向乙冠尼发送暗示偷摸乙冠尼的手臂等做了很多小动作当乙冠尼冷漠甩开后他就情不自禁地流泪了这一幕被敏玉也看到但他却用敏玉的衬衫擦他眼泪而震惊了观众们节目播出后敏姬的行为在韩网引起了热议这真的不礼貌我100%理解在恋爱节目里争夺爱情是应该的但毕竟在直升机上每个人都有自己的伴侣了黑森选了款尼敏姬选了敏玉但在那里像被拒绝的幼稚园生一样哭闹我真是震惊不仅是敏约安黑森觉得尴尬那里的所有人都可能感到非常不舒服真的感觉他很奇怪就算是想要诱惑也要看一下情况形势吧从第一集开始我就感觉到敏约的性格真的很好作为一个人本身很出色职业也非常适合他敏吉看起来很开朗自信心很高对吧绝对不是他是个自信心很低的人他总是显得视线不安定只考虑别人怎么看他怎么看起来更漂亮这种人如果交往肯定会更麻烦对吧这就是为什么款尼会说在考虑结婚时会想到黑森男人们也都懂的但我觉得款尼说话态度有点过分感觉他在对话中进行某种心理操作在直升机上说实话我觉得因为敏姬没有按照他的意愿选择而冷酷地对待他对哈江也是一样说是因为你突然说对不起我们才会这样总是怪别人是你造成了这种情况我才会关上心门这种话这种语言非常危险事实上即使女方没有做错什么他也会觉得我们的关系变成这样全都是因为自己让自己成为罪人选择敏姬其实是敏姬的自由敏姬哭泣和那种行为当然是不对的但是款尼正在造成那种情况虽然节目没有全部播出但在去直升机的路上和直升机里敏姬可能因为款尼的心理变化而感到不安最终变成了那样款尼也真的不怎么样和黑森一起去天堂岛时他不断问黑森为什么选择了文尼并且对黑森之前选择文尼表示不满即使黑森之前说过自己没有浪漫感情他还是对他的选择大发雷霆但他自己却没有说出自己的心意哈哈即使黑森问了他也只是说自己的心意正在固定却没有说向谁固定就像节目主持人所说他不是因为喜欢而选择而是因为不想被拒绝所以选择了喜欢自己并主动接近自己的人但我真的不懂为什么款尼那么受欢迎他总是想确认别人喜欢他的什么就算他自己不想要也不想给别人像是在渔场管理真是典型的下男人的行为难道因为是篮球选手所以实际上看起来身高够大背宽有气势所以受欢迎吗真是个谜敏姬对男性的行为明显就是我都这样做了你还不喜欢我吗快点快点爱
想我吧，真希望他和行为相似的管宁能成为一对。其实看到最后一集，以观众的立场，我个人最希望的两件事就是，第一，哈江突然不喜欢乙管宁，只要哈江不喜欢管宁，我觉得他就非常完美了。第二就是希望看到米诺和喜恩能够去一次天堂岛。一开始看喜恩的时候会觉得这女孩有点高傲，后来才发现她可能只是在上镜头的时候比较紧张，所以才会不自然而不知做作，而且也不会说对每个人都放线，对没有兴趣的人就会露出没有兴趣的样子。然后她在房间流泪的那段，爱情时机真的很重要，如果错过那个时机，彼此再喜欢也无法在一起的，虽然也有例外。所以想问一下有看这个节目的大家，大家最喜欢以及不喜欢哪些男女出演者呢？为什么呢？